女性咳嗽、大笑、漏尿非常严重，需要垫着护垫换条裤子，或者还得时刻盯着厕所在哪儿，出门都非常困难。那这个时候你可千万不要着急去找什么机构，我跟你讲，压根儿没有用。今天盛阳教练教给你一个动作，您只需要每天在家练上5分钟，因为这个动作是我带我快70岁的妈妈亲测的，多少人挤破脑袋都想学。那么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正在看视频的有缘人。今天您花1分钟时间就可以完全掌握，不管您点不点小红心，都可以跟着我来一起练。那接下来你可要听好了，咳嗽漏尿总憋不住，你要是这么提，或者说你这么夹，都不可能拿到你想要的结果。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，我们漏尿憋不住尿，一咳嗽呢就尿裤子，到底该锻炼什么地方？很多人其实都搞错了，他们都以为上了年龄或者生完孩子出现漏尿就是膀胱的问题，就每天拼命的憋尿，控制喝水量，到最后发现该漏还是漏，该尴尬还是尴尬。那么今天呢，我用10年专业教练的经验来告诉你，这根本就不是你膀胱的问题，而是你的盆底出现了问题。在我们的骨盆底部有一块非常重要，但大家极其容易忽略的肌肉群，就是你的盆底肌。盆底肌往上拖着你的子膀和直肠，中间控制着你所有的开合，往下呢又连接着你的尾骨，它起到了一个兜底承托的作用。所以盆底肌一旦没有力量，你的膀胱就失去了支撑，尿呢自然就憋不住了。而且我们整个盆底肌在日常的咳嗽、打喷嚏，还有你走路跑跳的过程当中，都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老话说得好，盆底肌有力了，你的漏尿问题才能真正解决。盆底肌有力了，你的腰腹才会变得非常的有支撑感。但是随着你的年龄慢慢变大，或者呢经历了生育，如果长期不重视，你就会发现盆底肌就会快速的松弛老化。这个时候如果不采取正确的方法把盆底肌练回来，马上就会发现自己不管是咳嗽、跳绳还是大笑，它都会开始漏尿。就连你走路快一点，稍微跑几步，你的裤子就会湿，没有控制力，整个人呢又尴尬又难受，出门都不敢离厕所太远，更不要提去运动、去旅游了。这些看似小事，其实已经在悄悄影响你的生活质量。我说的这些呢，都是你盆底肌松弛老化的典型表现。那日常生活当中我们该怎么锻炼盆底肌呢？提到锻炼盆底肌，很多人第一反应就是我去提一提，再或者夹一夹，或者说我去多练练深蹲。在这我很郑重的告诉大家，这些方法千万不要再乱用了，因为我说的这些根本就不能精准激活盆底肌，更不用说去恢复盆底肌的弹性和力量。增强盆底肌必须用一个简单且实用的方法，就叫做盆底肌呼吸收放法。它不需要您跑，也不需要跳，您在家里5分钟就可以精准激活你的盆底肌。说白了，其实就是给盆底肌施加一个有节奏的收缩和放松，在有意识的控制下，让盆底肌呢持续的发力，达到紧增强的目的。盆底肌的力量上来了，你漏尿的问题呢自然就能慢慢解决了。不管你有没有给盛阳教练点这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我都要把这个方法毫无保留的分享给你。也可以把这条视频呢转发给您身边也有同样困扰的姐妹，让她们跟着你一起练起来。首先准备一个用来锻炼盆底肌用的蜂窝防爆瑜伽球，它采用的是母婴级别防滑耐磨的材质，承重强，不会爆。你有了这个瑜伽球以后首先把瑜伽球放在椅子上，然后呢坐上去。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不是整个屁股坐上去，而是把这个球和我们的盆底肌完全贴合，脚踩实地面，我们做一个前后摆动的动作。你看，吐气的时候收紧，吸气放松，吐气收紧，吸气放松。你千万不要小瞧这个动作，在做这个动作的过程当中，你可以明显的感觉到盆底有一个向内收紧的感觉。在球的支撑和对抗下，盆底肌持续的收缩发力，可以精准刺激那些长期懈怠无力的盆底肌群，从而达到一个强化盆底、收紧盆底的目的。盆底肌的力量上来了，你整个核心的稳定自然就会越来越好，整个人走路都会感觉轻盈了。所以呢，你每天就把这个动作你练个2到3组，每一组您坚持做100到200次。最后我提醒一下大家，蜂窝防爆瑜伽球，如果您不知道在哪里买，或者怕买贵了买错了，你就点开我头像，主页有一个商品橱窗，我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，而且现在厂家在做活动，非常划算。